我们的口号是笑饮江湖，奋勇向前，排除万难。现学现卖，成长飞快，视频学习中。学习完毕，首先沿着对角边拉伸绳子，然后将右边绳子向下绕箱子一圈后，向左也绕一圈。第三步向右压过左边绳子后，从交叉孔中拉出。第四步拉紧两绳后，用短绳缠绕个紧。最后用短绳再缠绕个平行结即可。为了巩固记忆，再来一遍。使用功效为：一、简单易学；二、方便耐用；最后，为了加强记忆，来一遍。欧耶，我会了，你呢 ？Nice。